佟大为宝拍摄《苹果池》是假戏真做，那年范冰冰才26岁。电影《苹果》是由李玉执导，范冰冰、佟大为、梁家辉等主演的一部剧情片，由于电影中尺度过大，一度被删减。这部电影也一直是人们议论范冰冰最多的一部影片。电影被议论最多的无疑是范冰冰众多的激情戏，范冰冰也曾在很多公开场合说过，拍摄激情戏时自己会有反应，无意识地把对方当作某个型男。但是当媒体追问拍摄《苹果》时是否假戏真做，范冰冰并未做正面回答。与范冰冰一起拍戏的佟大为在拍摄时一直很照顾范冰冰，二人也因戏生情，但是这段感情在前段时间才被曝光出来。曾在采访时佟大为称，在拍摄时很多时候都是身体亲密接触，感觉好像假戏真做一样。近日更是有微博名为爱心公益基金会，疑似马蓉小炮的网友正面喊话范冰冰当时假戏真做。范冰冰也一度说自己当时拍摄影片的时候才26岁，很年轻，对于男女之事并不是很了解。那时候的她并没有什么经验，因此还向已婚妇女请教过。而如今佟大为早已娶关悦为妻，而范冰冰也即将成为李夫人，二人早已没了任何联系。但是这次佟大为的爆料倒是挺让范冰冰尴尬的，毕竟这边的李晨听到佟大为这么说会怎么想？不过大黑牛也是一个很大度的人，应该不会有什么其他的想法。大家说呢？